大家好，今天介绍一个最近做的项目，就是根据任意几何形状来个的组合呢，来自动生成房屋，并自动添加材质、门窗、屋顶。这个房屋呢，就是由5个长方形、2个圆柱体组成的。这项目的意义呢，就在于可以比较简化生成房屋的这个流程，就是根据自己的一些简单创意啊，就可以在几秒钟之内就生成房屋，可以用于建筑设计展示。第二呢，它就是不需要在CAD 里面画图，这样呢可以快速的给客户展示你的设计创意。我们演示一下。重新生成几何体。我们现在就是生成了1、2、3、4、5个长方体及2个圆锥体。我们接着再生成一遍。我们把它放大一下，1.5倍。那么这个形状啊有点复杂，我们看看能不能生成这么复杂的这个房屋。
成功了。我们先把房顶去掉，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它的内部结构。这个外墙呢，可以生成各种曲面的形状，圆弧、直线。我们再来测试一下。这回啊，把长方形的形状加到8，圆锥体的形状加到4，运行一下。好，形状出来了。我们要把中间有空的地方呢，给它去掉。这就是一个房屋的外形。我们要根据这个外形再来生成这栋房屋。这个房屋啊，100%按照1:1的比例生成了同样尺寸的外形。屋顶，我们把屋顶去掉，把外墙去掉，地板去掉，仅剩门窗。这个房屋啊，有着很复杂的这个屋顶造型。我们最后再来测试一下。
你把长方形的形状加到10，圆柱体加到5。你看看这个复杂的造型能不能自动生成房屋？验证一下这个算法。这时也没有问题。窗户去掉，门窗去掉，漏声板去掉。这房屋的造型，这是4个曲面，其中我们用了5个圆柱体，但其中一个圆柱体啊，给埋在中间了，所以没有显示出来。Blender 呢，就是很快的就能帮助我们把自己的一些创意想法呢，尽快的实现出来。这也许就是我特别喜欢用 Blender 的原因。好，谢谢大家。